有清明之长天，下有露水之波澜。天长地远魂飞苦，梦魂不到关山难。浣碧，你听，这笛声多好。小主和浣碧说什么呢？哪有什么笛声啊？你没听见吗？没有啊。虽然很轻，但是吹得很好呢。原来宫中还有人和小主一样喜欢听《长相思》。长相思太过凄婉，可那人吹来，相思之情更重，凄婉之意反而冲淡了，让人觉得相思亦是美好之事。哎呀，不知宫中是哪位小主能吹这样好的笛声。你也被那笛声打动了是不是？小主，不如我们出去走走吧。